Baby tell me 如果我你要跟他唱是不是？还可以干干干！不要你这样子根本没地方放了。超坏。我想要找回来徐若瑄，我要走了。啊，没有找到啊！玩到最后手都会抖啊，还要拿枕头垫住手。枕头也不见得垫得到。会赔钱，是吗？你会赔钱？都没有玩到。个。哎呦，盖城堡，这是要放在哪里啦？超酷。哦，要爆喽，要爆喽，不好意思哦。哦，突然一场哦阵。呀，他们的好正常哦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不要抠最上面，不能抠最上面啦。再摇，再摇。加油！靠，要是巨石像哦，有够变态的。人家还没放，你就想抽，你真的很坏耶。这样怎么放？我不知道、啊。你看他叠一根上去啊。哇！哎，换我了，好烦哦！你要确定平衡得了，我跟你讲，那是空的哦，那边是空的，那空的，底下是空的哦。不然就这个啊，对，另外一边。这边摇，他在摇哎。我跟你讲，没有位置了啦。都在摇啊！我跟你讲，只有说谎才会倒，你不说谎他就不会倒。因为他这样子放。你是徐若瑄吗？我已经玩3轮了。是。他在摇，他在摇。已经玩3轮了，你们1轮都还没结束。我们玩的比较有刺激感嘛。哎呦！是直接，要么就直接撑，直接上去啊，直接要不上去啊。然真的没地方放啊！哎呦！我要完蛋了！我要都 get over。他小心在上面在摇。哎，好热哦，要不要帮你扇一下？怎么会换我啊？这洗面要坑啊！他叠上去你就准备 GG 了吧？我就这差不多了。不会不会，用技巧克服它，把这用在上面再叠一个。哇，哎，这样也能塞。我塞给你看，你们真的是没玩过积木你。帮我，不要倒了你他赔钱，倒了。打了我赔钱，倒了你赔，我要玩不。想要玩这么刺激的游戏。靠！那一块有一半在外面呐！哦！我把人家戳倒了。哎，好不牢靠哦。塞回去，塞回去。给你钱了，他让我们剩下的把它拆，要剩下我前面要遵守啊，不要这样，上面要不是插回去插回去就好了啊！你何必？抽几块啊？ sorry，我要崩溃了。没关系啊，你很好，终于开始。好，好危险哦。可以玩正常，是很好玩。可以啊，我最喜欢玩正常的了。我刚玩的不是正常吗？刚刚明明就是你开始那个的。刚刚那不是正常的叠法哦。是啊，那是正常的叠法啊。观摩下分叠法，他们都是2位就秒杀。他们那秒杀的叠法仔没创意没。他们是叠怎样？哦，靠！原来我知道为什么会秒杀了，他们悬在浮木哎。好棘手哦！这为什么难怪会输很快？我们能撑那么久的节目，我那个已经变巨石像了。手晃没，玩到后来会抖。又是我。又在盖了，你看又在盖了。我该说什么呢？没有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不要先，输了先。哎，来继续，哎又。我看不行。不能拿最顶端了吧？我其实可是把我刚刚第一个放的头移进去一点。我会倒。改用改成2、3、4，就改成6乘6就好。B3，连叠起来都危险。那个有点斜。他第一方是有点歪了，不是很好。99看没有真的脚他歪了就歪了。什么叫爆第1万，介绍3千，第1万2万。哎，我刚说哦。大家很有创意。需要。他们也没有创意。我觉得你等1分钟之后再抽，它就会倒了。不会。什么？来这边嘛，来这边。
又是你。每次到他死，小时候他就倒了啊，赶快，不要废话。分钟就可以考几次？这下尴尬了。哦有，到了，根本不是整个倒，是上面就会倒。哇！就最大。等，不是看你们俩看起来就小队应该不会那么强。我觉得小队不会，我觉得会，就是都有机车一点的。我刚刚那个还没报。其实这种就是要第一个人启发，就是要靠关主启发，然后后面就一个键下去，后面就全部都很键。玩这么大，小心小心。会倒哦，坏耶，真的很坏。坏蛋。我看。不会了吧？要你出来了。我靠！这也太凶悍了。没有 ，C5 没有，下一场 F6 没有，我快拆光光了。F6没有，G7 有，G7有，H7 没有。我以后猜错去做宾果。没有啦，我随便问，我只在想。B2他被摸透了。A2错。随时挣扎了。F7天伟的衣服是我分接触的。拖了好久。靠呀！会不会这样围一圈之后，有个人还没玩到就已经输钱？真的是两个问题耶。打战绩的时候吗？超好玩，超好玩。